诸法等性本具法界中，自性圆满，三生有我力，力藏坛来护主能行道，七情回归光尊常护我，为度化一切众生，请大家发无上的菩提心。发了菩提心之后，今天继续宣讲全是第二大佛陀即相护主龙树究竟义趣的入中论。入中论呢分了4个科判，宣讲名义、义理、论义和末义。现在讲的是第3个科判论义。论义呢也分了3个问题：造论的分支、所造论体和造论的究竟。如今讲的是第2个问题，所造论体。这个呢分了暂时谛和究竟谛2个科判，现在讲暂时谛。暂时谛当中呢有分别说实谛和说诸谛的功德，现在讲第1个科判，分别说实谛。这个呢分了3个科判，机器谛能五谛、现前谛和远行谛等4谛。现在讲的是第2个科判，也就是本论当中最大的一个科判呢是讲现前谛。现前谛呢分了2个科判，真实和结尾本品。现在讲的是真实。真实当中呢分了3个问题，略说能尽谛体相，广说所尽空性，我说诸谛功德而结尾，说本谛功德而结尾的。那么现在讲的是广说所尽空性这个呢分了2个问题，宣讲空性的深义和同时宣说具有深义的空性。现在讲的是第2个科判。第2个科判呢分了3个问题，如何传相、为水传气和所讲之法。如今讲的是第3个科判，所讲之法。这个呢也有义理觉者空性和空性的分类。现在讲第1个。第1个呢分了2个科判，义理觉者法物我，义理觉者人物我。现在讲的是第2个科判，义理觉者人物我。那么这个呢分了2个问题，求解脱者应先破我和宣说彼破的理证。现在讲第2个。第2个科判当中呢分了2个问题，破实有我和程序假立我，或者不破假立的我。如今呢讲的是第1个科判。第1个科判当中破实有我，那么就把这个所谓程序实有我的观点安立在了3个科判当中，就说破许我蕴一体，破许我蕴一体，破许我蕴一体，何者亦不可言说。那么这个方面主要来讲就说是对于实有法的承认安立呢，要不然就是一体，要不然就是他体。那么至于第3个科判呢，实际上也是绝对包括在义和义的，只不过呢是这些读子部的观点呢，为了就是说建立他的宗派，建立他有我论的宗派呢，他说是非一非义，但是下面我们在观察的时候呢，绝对不可能有一个非一非义的实有物。那么这个所以说有自性的法，实有的法呢，绝对是包括在义当中这个在中观庄论的颂旨和注释当中那是讲得特别清楚的。所以说为什么我们在学习很多中观的理证的时候呢，都是在破义，就是说你的这个法是义吗？是义的，从这个方面观察的。那么如果说程序义或程序义呢都有过失，所以说呢实际上最后就说明这个实有的东西呢根本就不存在。那么前面呢已经进行了观察我蕴一体的问题那么就是说是这个现在讲的是第2个问题，就是说是破许我蕴一体。那么这个呢分了2个科判，总破和第2个呢破忘记与蕴有关系的其余我。那么第2个科判已经讲完了，现在讲的是第2个科判破许蕴就是忘记与蕴有关系的其余我。那么这个呢分了2个问题，第一呢是破前未说之3者，第2呢是总结共同结尾。那么就是说是在第1个科判当中我们已经讲过了前面除了义之外的呢，就是我和蕴能依所依，我具有蕴的这3个问题已经讲完了。现在讲的是共同结尾。那么共同结尾当中呢也分了2个科判，第一呢是明总结20沙迦耶见，第2呢是明彼等依靠根本沙迦耶见且是辩记。那么就说是彼等这个彼等的意思就是前面所讲到的20种沙迦耶见。那么这20种沙迦耶见是依靠根本的沙迦耶见，我们要了知这个地方的根本沙迦耶见我们容易理解成具身的沙迦耶见，但是这个地方呢根本沙迦耶见呢不是真正的指具身沙迦耶见，那么这个地方呢根本沙迦耶见也是指辩记仍然是辩记。所以说这样一种20种沙迦耶见呢20种我见呢是依靠根本的沙迦耶见且是辩记。那么就是说且是辩记的这4个字呢，第一个呢就说明这样一种前面我们观察的20种沙迦耶见它是辩记，第2个呢就是说是这个20种沙迦耶见依靠的是这个根本的沙迦耶见，所以说这个根本的沙迦耶见和这个就是说它上面安住的20种沙迦耶见全都是辩记都是辩记法所设的。我们要讲的是这个问题。那么当然呢对于这个就是说是这个断证的问题呢，在讲宋词的时候我们还会提到一些它的特色。
那么在宋词当中讲到，犹正无我金刚杵，摧我见山同坏者，为一杀家一见山，所有如是中高峰。犹正无我金刚杵因为在这个小乘见道的时候呢，已经证悟的无我空性，这种无我空性呢，就犹如金刚杵一样可以摧坏一切的大山。所以说在宋词当中讲犹正无我的这种金刚杵呢，摧我见山。摧我见山呢，就是这个地方就讲到的是科判当中的根本杀戒业见摧我见山。那么这个摧我见山这个地方要断句。那么同坏者为一杀戒业见山，所有如是中高峰，这是另外一层意思。那么就是说，在摧毁我见高山的同时，毁坏的呢是依靠杀戒业见山的所有如是中高峰。那么在这个当中的这个就是说我见山或者第三句当中的为一杀戒业见山，这个方面呢是一个意思。然后就是这个方面就讲到的是根本杀戒业见，这个就是犹如整座山一样。所有如是众高峰呢所有如是众高峰就是说依靠这个山的珠峰。那么我们就是知道了一座山它有它的整体，而且呢这个山的最上面有很多高峰九峰山五峰山或者说是很多很多峰。那么实际上呢，就是说把这个整个山摧毁的时候呢，和摧毁这个山同时毁坏的也有它的这些高峰。所以说呢，在这个宋词当中根本杀戒业见就是指这个地方的我见山，同坏者为一杀戒业见，所有如是众高峰。那么这个众高峰呢，就是在这种就是在这个根本的杀戒业见上面有20座高峰。那么这个20座高峰就是前面这个科判当中所讲到的20种我见，我们就知道了这个20种我见和这个地方的根本杀戒业见的关系。就是山和山峰的关系，二者呢不是有一种别的，但是呢它从侧面来讲有不同。一个是根本比如这个整个山是根本，然后呢就依靠这个山，它呢也有安立了20种高峰。这个方面就是这样的一种根本杀戒业见和它的一种20种就是说是我见之间的这样一种关系。因此说呢，这个方面我们就知道了这个问题了。那么在这个宋词当中呢，把这个无我智慧比喻成金刚杵，然后这个金刚杵呢是非常就是说是锋利的，非常坚固的，它可以摧坏世间的所有高峰。所以说呢，我们说在流转轮回的时候呢，那么就是说是这个杀戒业见呢，在这个注释当中，在智释当中也讲过。那么当我们在没有证悟空性之前呢，这个杀戒业见呢是以我为所缘，只有形象只有自性为形象的。那么这个就把它讲得很清楚了，就是说以我为所缘，这个杀戒业见呢，就是讲以我为所缘，只有自性。那么就是说把这个所谓的我的所缘呢，认为有自性的，这个就叫做杀戒业见。那么乃至于没有证悟空性之前呢，每天都在增长这样一种这个杀戒业见每天都在增长，日是在增长的。就像世间的很多山，比如说这个喜马拉雅山，这个珠穆朗玛峰现在呢还在增长，就像这样的。所以说呢，从无始以来到现在呢，我们相续当中依靠这样一种这个我见，每天都在增长无数的烦恼，这样一种种种的三眼呢，都每天都是在增长的。那么当证悟空性的时候，因为在证悟空性之前，他所修持的，要不然就是证悟空性的正所缘，比如说人我空或者四谛四流形象，或者就是在就修持证悟空性的助缘，比如说清净戒律出离心还有一些积累资粮这方面的。所以说呢，在这个之前呢，已经做好了充分的准备。当他的这个修行的质量到达一定的质量的时候，他就可以现证空性。这个方面就是在小乘道当中安立见道。那么在安立见道的时候呢，就可以在这个见道位当中证悟无我现证悟的缘故就能够摧毁这样一种这个根本的杀戒业见和依靠杀戒业见而住的20种我见三风。那么在这个地方我们已经了知了这个问题那么在这个当中，以前我们在讲断证的时候也提到过，实际上呢，就是说在见道的修行者，他所证悟的是什么呢？他所证悟的空性呢，是证悟的具身无我。那么就是说是这个具身我空，这个是证悟的。但是呢，我们说证悟的具身我空，你能不能够断掉这个具身我执呢？这个方面不行。所以说在这个宋词当中讲到了这个，就是说是这个彼等依靠根本杀戒业见，且是辩计。
岂是变剂？因为前面我们讲过了，在见道的时候呢，你肯定要断20种我见。那么在下面这个颂词当中有提到了，在就是说摧毁我见高尚的同时，摧毁20种我见，这些法都是变剂，全都是变剂所设的。这个呢是和智宗的观点和其他的大的观点就是这样讲的。运动论师的观点也是这样的，也就是说正悟的空性是绝对正悟具生我的空性。但是呢，正悟的具身我见到的没有具身我这个方面，它的力量还不足够以去摧毁具身的我执。所以说呢，就是说是在相学当中啊，无始以来已经形成的这些变剂的就是说是根本的沙迦耶见啊，或者就是说这些依靠沙迦耶见而住的这样一种20种我见呢，在见到的时候断掉，见到的时候断的是变剂执是变剂的障碍。所以说这20种沙迦耶见和依靠这个就是说它而住的这样一种根本的沙迦耶见，全都是变剂所设的。正悟的是具身我空断掉的呢是一种变剂的一种我执，变剂我执。至于它的具身我执呢，这个方面在见到的时候已经正悟了具身我空了，但是呢，就是说这个方面只是一种见见到了没有我的存在，没有具身我的存在。通过这种见具身我空的这样一种道力呢，这种力量就可以摧毁变剂执。然后呢，再通过修道，再的去修持这样一种这个具身我空通过他的这样一种这个见具身我执空的这样力量，在串习的时候呢，相续当中安住的具身障碍逐渐就断掉，乃至于最后一丝的这样一种障碍是在得阿罗汉的时候呢完全断掉的。所以说具身执着它是在得阿罗汉果的时候完全断掉，那么在见道的时候摧毁的是变剂执是变剂执。所以说就是说从这个方面我们可以知道呢，就是说这个地方安立的这样一种沙迦耶见三和所有如是众阿风呢，都是从变剂的角度进行安立的。那么此处呢，主要是从小乘的见道的这个角度进行安立小乘的见道是，大乘实际上也是从这个角度，某些角度来讲是一样的。比如大乘的正悟二我空，那么这个时候所正悟的二我空，它是正悟的具身二我空，但是断的障碍呢是断的变剂障，变剂障更粗，更容易断。所以说一见到一见真实性，这个变剂的就断掉了，就是断掉了。就前面所讲的我是色色是我，我中有色。就色中有我，我中有色，像这样的一种这个依靠五蕴而产生的这样一种20种变剂执着的障碍呢，这个时候就完全断掉彻底的摧毁。当然了，这个我们就是从另外一个侧面讲的时候，它断掉的是一种这个具身不是具身的，断掉的是一种这样一种这个就是说是这个变剂的执着，就是说依靠五蕴而产生的这个变剂执。那么至于外道离蕴的我呢，更加不可能去这个在见道的这个修行者相续当中更加不会去执着了，绝对是同时断掉的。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就是说如果我们只证悟变剂我空的话，根本也断不了这样一种障碍，断不了这样一种这个真实的这个连变剂执，就是这个地方的20种我见断不掉。只有在证悟了具身我空的时候，才能够断掉变剂的执着。这个是见到的时候呢，如是安立很多这样一种这个就是说俱生论师或者些都是如是安立的。所以这个方面呢，安立成一种这个变剂的执着。这个就讲完了这个问题了，就说是这个20种沙迦耶见的问题已经讲完了。下面呢讲的是第3个科判。第3个科判呢，要讲的是这个就说是这个破剂我蕴一业体合者亦不可言说的这样的观点。那么这种观点实际上是正量部的一个支派独子部。那么就是说独子部他所安立的一种观点独子部呢，也实际上也是一程序有我的是一个有我中。那么就是说是他是认为有一个实有我的存在，有这样一种我。那么实际上在这个地方呢，我们也有必要分析一下，因为前面呢我们讲到的这个我蕴一体的时候呢，有些正量部的观点认为有我，有实有的我。那么这个方面也是程序有实有的我，而我们在前面给他发过失的时候呢，就是说你要断掉我执。那么我有的时候我们就会想了，那么这样一种这个正量部也好，或者说这样一种这个这样一种独子部也好，一方面它要程序有一个实有的我，一方面呢就断掉我执。那到底是怎么样安立的？如果他认为正无我的时候，这个我要断掉的话，那他为什么要程序一个实有我呢？如果程序一个实有我，这个实有的我作为流转的所依，这个实有的我作为就是说是涅盘或者涅盘果的所依，是绝对不可能被断掉的。那么既然不可能被断掉，那么又怎么样安立他自己的一种道体呢？因为这个问题呢，就是说在这个宋词当中也没有提到过，但是在上次有个注释有一段当中曾经讲过这个问题。
就是说是没有直接讲这个问题，但是呢有和这个问题有关啊。以前呢就是我在以前学习这个问题也是有这个疑惑，到底他们要程序一个实有我，又要程序无我，那么到底是怎么样的？那到底怎么样安利他的就是他从他自己的宗派来讲，到底应该怎么安利的？就是说在上次有一段注释当中，他也讲的，实际上是断掉对我的贪执。那个叫断我执，就是说他也认为这样一种杀戒业见是绝对要断的，这个是颠倒的。但是呢，就是说我如果对我产生了一种贪啊，或者说产生一种执着啊，或者产生一种这个烦恼呢，这个就流转了。但是如果我就是说离开了这些贪啊或者烦恼的话，就可以获得解脱。所以他一方面可以承许杀戒业见要断掉。这个我执见要断掉，一方面呢，这个实有的我还不能破，就是说只能这样安利了。就是说，对于我的这种是不是正确的安利，你对我有没有烦恼？如果你在我上面还有烦恼的话，这个叫流转。那么，如果你通过修习把这个就是说我上面的烦恼断掉了，我自由自在了，最后我就解脱了。从这个方面也可以大概了知这个地方的问题，就是从他们自身的角度来讲，到底有怎么样去安利他的这个所谓的这个就是说是这个解脱啊、流转啊，我是不能够破的。我不能破，但是呢，也要程序解脱道，也要程序证悟这些，比如说前面我们给他发过失的时候呢，就是法无我。你在苦地的一种视形象的时候，无常苦空无我，你这个无我诸法无我，你怎么成立？前面我们这样发的，所以说呢，既然我们给他发了这种过失，说明他是绝对要程序这个校正的，这个教义要程序。那么在他自己的体系当中怎么程序呢？就是说对我的这种烦恼你必须要断掉，你不能对我有一种这个烦恼。所以说通过修道呢，是断除对我的烦恼，对我的这样一种种种的一种妄执啊，像这样的话就是可以断掉这个杀家业见啊，断除这样杀业见之后呢，那么最后我就自由自在的可以获解脱了。那么此处的这样一种这个独自部，它也是程序有我的。程序有我是实有的，我是实有存在的，但是同时要程序解脱。这个像这样的话，这个基本上的意义啊，就是说程序的这个方式和前面呢我们可以对照我们可以这样去分析一下可以分析一下，因为在这个很明确的这样讲没讲，但是呢在有一段注释当中曾经有类似的一个这样的解说所以说呢就是把这两个就是说合起来观察，看是不是这样去理解。那么就是说，首先呢，我们要讲这个问题，分成两个问题续记和突破。首先呢，讲续记，续记呢就是讲它的这样一种不可言说的我，到底是怎么样安立的。宋词当中讲到，有记不可说一义，常无常等，实有我。复是六识之所识，亦是我之所言事。这个有记就是讲一些独子部。那么这个独子部呢，不可说一义。那么不可说什么一义呢？我和运不可说一义。那么就是说，我和运的关系不能说唯一的一，也不能肯定说是他体的，这个叫做不可说一义。那么为什么不可说一义呢？因为如果你单独去说一义都有过失。比如说你说我运一体，如果说我运一体，因为五运是刹那生灭的缘故呢，你的这个我绝对是刹那生灭的这个不能说我运是一体的。那么能不能够说我运他体呢？也不能说我运他体，有所外道。那么离开了五蕴之外找不到一个我，所以说也不可能说是一体的，非一非异。那么实际上这种非一非异呢，和我们中观中我们说我和运不非一非异，实际上中观中的这种非一非异就是说我和运之间没有一体，没有他体，实际上是我是无自性的法，所以也没办法安立所谓的一义。还有些就是说，比如说如来藏中他有的时候也是说非一非异的关系，但是这种非一的非异关系，它是讲有法和法性之间安立非一非异的关系。是这样安立一种这一他体的非一非异的关系。那么此处呢，就是说是，就是说是独子部为什么他这样？我们说要破呢？因为他承许这个我是实有的，我是实有的法。那么就是说我和五蕴之间呢，必定有一种关联。那么到底是什么关系呢？我们说要么就一体，要么他体。前面已经从两个科判已经详细的观察了。对方他也是考虑到这些问题他就说不能说一，为什么呢？因为无常缘故，不能说他体，他体的话里面有我，这个也不可能。所以他就承许一种非一非异的一种关系。实际上我们说就是说一义何者？一不可言说，不可言说什么不可言说一义。他就觉得不可以，我和五蕴之间不可以说是一体，也不可以说是一体的。但是呢，在不可以说一和一之外，有一个实有的东西，这个就是我这个就是我。所以他还是通过的这种非一非异的关系呢不可说一义的关系来成立一个实有我。那么这个在这个上师注释当中呢，把他的这个观点列了7类。前面的第一类呢是不可说一，第二类呢是不可说异，第三类呢是不可说常，第四类是不可说无常。那么为什么不可说这样一种这个我是常有的呢？
那为什么这个我不是常有的呢？因为如果要安立常有，必定安立离运我。你如果要安立这个我是常有的，只有安立离运我才可以安立常有。如果你安立即运我的话，那肯定是无常的。所以说呢，它就是这个也不可说常，因为呢它不是他体的不是离开五蕴之外有一个实实在在的我的缘故，所以这个我呢不是恒常的法，也不是恒常的。还有一个呢，如果我是恒常的话，那么如果我是恒常的话，那么我怎么受苦乐呢？我怎么样就是说首先流转又解脱呢？他就觉得这个我如果是恒常就不变，如果是不变的东西呢，它肯定就是有很多很多过患，所以不可说常，也不可说无常，也不可说无常，我们可以和前面的一对照就因为就是说是这个，如果说是这个我和运一体，那就是无常的了，但是不可说无常。实际上呢，常和无常呢可以和前面的意义对着看，因为呢就是说离运无我的缘故呢非常，因为就是说不是即运我的缘故，不是无常的。还有一种观点呢，如果我是无常的话，如果是我是无常，那么要安立这样一种流转安立这个业因果也是一个矛盾，也是一个问题比如前世的这个我到后世无常的变化了，那么这个作者作业全部变化了，他觉得这个方面也是一个麻烦的事情，所以说呢，干脆说不是恒常，也不是无常。但是呢，有一个实有我，那这个就属于第五类第五个特征呢。那又不是一体，又不是他体的，也不是恒常，也不是无常的，离开了一异常无常之外这个我有，而且这个我是实有的。为什么这个我是实有的呢？因为这个我要作为作者和受者，要承受苦乐，要修道，最后要感受涅槃果。所以说呢，如果没有一个实有的我，谁去流转？没有实有我，谁又获得解脱呢？所以他就觉得应该有一个实实在在的我。第六个特点，复摄六识之所识那么就是说六识是能识，那么这个我呢是所识，那么也就是说呢，这样一种我呢是六识的所识。平时我们在通过第六意识去观察的时候，就可以把这样一种我呢作为一种所识就是说这个心识的所缘或者心识的所了知的所认知的这样一种对境，所以说复识六识所识。第七个特点呢亦是我之所缘识。那因为它是我呢，当然就是我执的所缘了就是我执的所缘识了，所以他就从这样一方面安立了这个7个特点。但是总之来讲的话，我们要破的就是讲我和五蕴非一非异，一异都不可说一都不可说。我们要破这样一种所谓的离异的这样一种这个不可说的我。有的时候我们觉得这个是很复杂的一个问题，对方好像觉得已经程序的很善巧了，我们再怎么样能够破得掉它呢？实际上在月春论式的这个智慧之下，那要把它破得体无完肤。所以下面呢，开始对他的观点呢进行遮破。实际上呢，你这个通过一种主要的根据是使用了一种汇集相违，使用的是汇集相违的这样一种应成因来破掉的。哪个和哪个相违呢？实有法，你看这个地方讲到是实有我，实有的物质和不可说一义，这个是矛盾的，就把它两个汇集在一起。也就是说，如果是实有的法，绝对可以说一义绝对可以说一义。如果不可说一义，绝对不是实有我。那么但是呢，对方他一方面说是不可说一义，一方面说是实有我，月成论师就把这两个矛盾汇集在一起让他知道你的这个所谓的这个我绝对不是实有的东西。所以下面呢，这个三个破点呢，都是从这个关系方面进行破的。所以说下面比破呢分了3个科判那么就是说是若是有事的话，如果程序有事呢，应成可说之过。也就是说呢如果是有事就是实有，如果你程序我是实有的话，应该可说。如果不可说呢，应成无事而破有这样一种过失。第3个呢，离二者故不成有事之过。然后不成就是说是这个，实际上不成二者是哪个二者呢？就是说一义，你不承许你这个我是就是说一义或者说是非一非一的这个问题绝对不是有事法这个是3个科判都是围绕这个实有我和不可说一义这2个观点的就是说核心问题展开进行观察和破斥。首先讲第一个问题如果是有事法呢，绝对应该成可说，可以言说什么？可以言说一义，或者说可以言说你的这样一种法是怎么样的。那么在这个宋词当中呢是这样讲的：不许心色不可说，实物皆非不可说。若谓我是实有物，如心并非不可说。那么首先呢，这个第一句话实际上是一个比喻。那么上师在注释当中呢，也把这个宋词呢以一个三项的推理
若谓我是实有，这个第三句当中呢，若谓我是实有物和第四句应非不可说啊，这个是它的这样一种例中啊，就是说若谓我是实有物应非不可说，像这样的话是一种例中，应该不是不可说。那么为什么呢？它的根据啊，它的这个因呢，就是讲实物皆非不可说故，只要是实有的法，皆非不可说，都是可以说的。比喻呢是不许心色不可说，犹如心和色不是不可说一样。那么就是说这个方面就是它的这样一个完整的推理了。我们下面呢根据宋词的次序呢做个解释，不许心色不可说。那我们说心和色是不是不可说的呢？心和色不许，对方也不承许，心色不可说。不可说什么？实际上在注释当中有两种解释方法，一个是呢不许心色不可说它的志向，比如说心它是怎么样一种啊，就是说了知啊明了的一种志向啊，色啊它是一种自爱的法等等，这个方面呢有一种解释是这样可以说的，实有的法都可以这样说。还有一种啊，就是说是这个不许不可说呢，心和色之间的关系啊不许不可说。不可说什么呢？不可说意义啊，实际上还是一种不可说意义。那么就是说是这个心和色二者之间呢，一个是这样一种明清的，一种是一种自爱的。所以说，如果我们说心和色是什么关系，我们说他体的，绝对是他体，因为是色就不是心，是心就不是色啊，就是这样一种问题了。所以说呢，这样的话就是说是心色，这个是实有法，对方承认的，我们就使用一个对方承认的一个事物，我们说。如果是实物，绝对是非不可说的。比如说心色，心和色都是实有法，心也是实有法，色也是实有法，这个对对方来讲都是实有法。那么我们就是说，既然二者都是实有法的话，那么二者是不是不许不可说呢？绝对不许不可说。对方也会说这个不是不可说的，心和色是他体的。啊，这里可以讲，尤其是我们如果不是在讲唯识中，唯识中当然有另外一种案例方式了。那么，如果是按照对方我们使用的比喻是对方承许的一种心色具有的这样一种观点，所以说对方呢他也不承许心色不可说，他可以说心色是可说的，可以说一体，或者说一体当中选择一个，那么就是他体法。那么就是实物皆非不可说，我们就知道了呢，就像不许心色不可说一样，因为心和色就是实物，只要是实物皆非不可说，只要是实有的东西，全部都不是不可言说一体的。你的这个我是不是实物？你的这个我是实物。那么如果你的这个我是实物，你又说不可说意义，这就是彻底相违啊，就是相违的。所以说呢，若谓我是实有物，如心应非不可说。如果你承许了我是实有的物体，我是实实在在存在的，因为前面7个特点当中啊，在讲完常无常之后，马上讲常无常的实有我，这个我就是实有的，犹如心色一样是实有的。那么如果说这样一种这个我是实有的话，如心应非不可说，就犹如心可说一样。所以说呢，这样一种我也应该不是不可说的，也就是说应该可说。应该可说，比如说心和心它自己是一体的，那这个可以说一体的关系。心和色是他体的，我们不说是他。所以说你这个我呢，如果说是这个我和这个五蕴之间的关系，我和五蕴之间的关系，如果这个我是实有的，和五蕴之间要么就是一体的，要么就是他体的。除了这样意义之外，没有其他的法。所以说，如果你承许我是实有法的话，绝对不可以说不可说，肯定是可说的。所以说我们在破的时候，月城菩萨在破的时候，我们说怎么破的？会集相违，就是把他一种这个承许的实有法都可说，和他自己承许的一种就是说我和五蕴不可说意义，把这个呢就是汇集了啊，汇集了一个相违。这个是第一个问题。如果说是有事的话，如果是实有的法的话，绝对是可说的，可说意义。这个方面遮止了对方的这一种问题了。那么下面要讲第二个问题，如果不可说呢？如果你承许不可说，绝对非是实有物就无事实际上是这个无实法的意思啊，在这个科判当中有的说有事就是讲实有法，无事就是讲无实法。所以说呢，像如果说不可说的话，如果你不承许它是就是说是实有法，那么你承许它是不可说。我们反过来讲，如果你承许不可说，那么就是我们按照这个理论推下去，那么你的我就不是实有法了，因为按照你的承许，不可说的东西都是非实法。下面也是使用比喻和义对照进行宣讲。在宋词当中讲到，如汝未品非实物，则与色等不可说。我与诸蕴既颇说，故不应记此性有。如汝未品非实物，这个是对方承许的。那么就像你自己承认所谓的瓶子不是实有法一样，
那么这个瓶子不是实有法，所以说呢，这个瓶子则与色等不可说。那么所以说这样一种瓶子呢，与色等，则与色等，我们要把这个与色等和前面的这个瓶子就非实物的瓶子连在一起。就这个瓶子和色法就不可说，不可说什么呢？不可说一义，不可说一义。那么就是说是不可说，因为这样一种瓶子是无实物是无实有的东西，所以说呢和色等本质当中就色就是说香味触地水火风。那么我们在学句式学其他的问题都是知道八微嘛，像这样的话通过八微来组成这样一种这个粗大法。那么就是八微呢就是讲到了有这个色声音没有，色香味触，这个是四微，然后再加地水火风。那么所有的这样一种这个色法粗大的色法都是通过这个八微慢慢去累积的。所以说呢这个当中宋词当中讲的这个色等字呢就讲其他的香味触地水火风这方面的8个法。那么就是说是这个不可说意义，为什么不可说意义呢？因为这个瓶子是非实有的。那么我们再观察瓶子非实有的问题，因为对方他也知道这个瓶子呢它是一种假立的概念，它是通过它是通过八微慢慢累积之后呢，有一种这样瓶子的概念，就像前面我所讲到的这个韵句一样就像这个韵句前面讲的生灵人等等，还有一个前面我们讲的我，所以说像这样实际上是韵句的法，实际上是累积的法、合的法，它绝对是非实有的。就像对方承认这个瓶子花瓶这个整体的概念实际上我们讲的这个花瓶是一个整体概念，那么这个花瓶这个整体概念是一种非实有物，所以说它这个非实有物的缘故呢，就和这样一种这个色等不可说一义了。我们下面分析为什么不可以说一呢？因为从总体来讲，这个组成花瓶的这个花瓶是一种名称的一种概念，所以说组成花瓶的这个它的这个组成部分最少八微。如果这个花瓶和这个八微是一体的话，那么花瓶应该乘8。那么如果再往下分的话，那么就是无数的八微组成的这个花瓶，所以它应该成无数的瓶子的过失。所以说瓶子和花瓶不可说一体。那么花瓶和就是说是八微不可说一体。如果是一体的话，应该离开八微之外还有花瓶因为是他体的缘故，所以说在离开就是说是这个微尘之外应该有花瓶。那么但是呢就是说一体也不成，就是说是这个一体也不成，那是什么样呢？就是因为这个花瓶是非实有的它是非实有的，所以说非实有的法和它的这样一种组成部分的这个八微不可说意义。所有的这样一种不可说意义的法都是非实有的都是非实有，这个是对方程序的一个理证一个比喻所以说呢我们在提醒对方把这个问题搞清楚之后呢，我们再把这个话题转在我和诸运之间的关系来分析，就指出它的谬误之处了。我与诸运既颇说，那么这个颇呢不可说的意思。那么我和诸运既然不可说意义的话，那么你程序的如果不可说意义，绝对是非实有的东西才可以和它的这样组成部分说是非一非异的。那么现在你程序我和五蕴不是一体，不是他体。那么如果说不可说意义的话，那么故不应记自性有，所以说你就不应该忘记说这个我是自性有的有实法。那么也就是说，如果你程序我们把2个科判再做个总结如果你承认我是实有法，绝对是可说意义的。那么反过来讲，如果你说我和五蕴不可说意义，那绝对是无实有的绝对是无实有的。所以说呢，像这样我们在观察，主要我们要指出对方的这样一种观点的错误。你的这样所谓的这个我实有的问题而且有加了很多这样一种特点，说我和五蕴不是一不是异，非常非无常等等，加很多简别。那最后我们分析的时候，你这个我就不存在，绝对是除了分别性的忘记之外呢，找不到一个实有法。所以我们就通过这个方式呢，破掉了他所谓的这样一种观点。那么下面讲第三个科判呢，就是说是远离二者的缘故呢，没有二者的缘故，就是说不可以成立有事，绝对不是有事法。那这个二者呢，前面我们讲过，这个二者就是一义。那么如果你说是远离了一义，那这个法绝对不是实有的。下面在宋词当中讲过，汝实不许与自义，而许义与色等法，实法为见，彼二相离实法故，我非有。那么就是说科判当中讲到的离二者，就是这个第3句当中讲到的这个二相二相是什么呢？就是讲第1句第2句当中讲到的二相。此处呢是以心识为喻来进行观察的，汝实不许与自义，这个自也是心识，就像你承认这个心识就是说这个心识
你不承认这个心识和自己的心识是相异的。实际上这句话的意思就是说，你是应该承认心识和自己是一体的，这个叫做这个汝师不许以自异。所以说就心识的角度来讲，观待他自己的本身呢，那就是一体就是一体的，而许异于色腾法。但是心和色法之间你怎么承认呢？心和色法之间是绝对是相异的绝对是他体的。你看这个方面把这个实有的法一下分了这二项。这个如果你这个法是实有的东西呢，和他自己是一体，和其他一个法是他体的。所以说第三句马上讲实法唯见别二相，就是说是真正的实有的法唯见别二相，只是见到一和异相，和自己是一体，和其他的法是他体的。所有的实有的法只是见到了这两种相而已。离实法故我非有，离实法故，谁离实法故？你这个我离实法故。为什么我离实法故呢？为什么这个我就离开了实法呢？因为这个你的这个我是非一非异的，所有的实法都是一义所摄，而现在你的这个我呢是离异，所以说呢你这个我就离开了这个实有法的概念了，离开了实有法的法相了。所以说既然你的这个我已经离开了实有法的或者一的这样一种特征，这样一种概念的话，那么你的我就非有了。非有什么呢？非有自性，不是实有法了。所以说这三个宋词实际上比破了这三个宋词太精要了，一下子就把这样一种非一非一的观点呢完全破掉了，完全可以破掉。所以说我们就知道抓住它里面的这样一种核心，上次在注释上讲得很清楚，就是一种会集相位，就是把你的实有法和非一非一混在一起，就是说是放在一起观察。你要承许我是实有，绝对是可说的，可以说意义。如果你说不可说，绝对不是实有的。就像第三句讲得很清楚，实法唯见别二相，离实法故我非有。所有的实法就是见到这两项了。如果离开了实有法，你这个非一离开了实有法的体相的缘故呢，这个我不是实有的东西，没有一个实有法的体性。所以我们现在要破的就是这个实有的我。所以说使用的是他自己承认的，他自己承许的这个我和五蕴非非的观点，来打破这样一种我实有的观点，那就是这样进行破斥。今天讲的这个地方。是讲课，今天开会的意思，开会的这些内容呢，主要是一些修家行的问题。修家行呢，主要还是从公历的10月份左右开始修。修的方式呢有共修和别修吧。那像这样的话，就说是上次那个地方啊，下课之后呢有半个小时共修的时间，在咱们这个班里面呢，下课之后有1个半小时的共修时间。像这样的话，其他的时间呢是自己在家里，如果在公修的时候没有完成的回去修。那么上次在这个安排的时候，基本上是在这个过年之前嘛，过年之前呢修完顶礼和皈依这2个家行。那么就是说是每天1000的话，在这个每天修1000，那么在这个过年之前呢，应该把这2个家行修完。就是说是最难修的是顶礼了，像在磕头，那么像这样的话，这个应该修完。像这样的话就是这样安排的。那么过段时间开始修家行的时候呢，这个咱们这个课要从下午调到早上，调到9点半，不是9点半，调到7点半。那个时候呢，就说是要上课之后要共修，上课的时间呢，就说是基本上半小时，讲半小时之后呢，然后就开始修这个法，来一起共修这个法。咱们这个经常不知道能不能做得下，能不能就磕头的时候磕得下不？就磕得下的就在一起磕了，就这样。如果磕不下的话，就分2组，就是说今天一组来经常修，然后呢一组回家修。那么第2天呢就这样交换。那么如果能够咱们哪天排练一下，如果能够站得下的话，就在一起修的是最好的这个方面是非常好。当然在咱们这个环境当中，你要磕长头的估计是不行的，像那肯定是就是磕短头就可以。好像就是咱们这个入度论呢是讲就是说是这个基本上还有3个星期吧，定的时间呢是3个星期，也就是说在公历的9月15号那一天呢要开咸鱼经开咸鱼经。所以说在开咸鱼经之前呢，这个入中论的这个后半部分要讲完。当然就是说比较复杂的就是这一段比较复杂，后面到了这个空性分类的那个地方的时候就开始逐渐开始简单了，就不是很复杂了。所以说在这个修家行之前呢，上次的意思也是在修家行之前把这个比较复杂的课讲完，然后呢到那个时候呢辅导也不需要也许1个星期辅导一堂这个就是说现观庄论1个星期讲一堂。那么除了这个之外呢也没有其他的辅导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是主要来修家行，主要把这个家行呢能够最好是通过质量的方式呢完成这个50万家行大概是安排了这样一种问题。
安排这些，还有一些关于下半年的考试的问题，考试的时间呐、考试的这些这个内容啊，内容的话倒是 A 卷 B 卷两个，然后 A 卷呢是入中论，相关专论估计讲得到估计呢一个星期一堂课的话，可能是在考试之前能够讲到10几堂课。如果是10几堂课考试的话，这个对于一般来讲不是特别的复杂的。好像加了个前行吧，像这样的话，上次在10月份的时候讲前行，在讲前行的时候就开始要修加行了，所以说呢，像这样的话也是个 A 卷当中也有前行，是这个3个关的来讲呢不是很复杂的。B 卷呢也是咸鱼经这个要考，还有是前行要考，前行和咸鱼经还有一个好像没有了吧？庆书好像刚开始安排，后面说是换成前行了。大概是这样，反正我们今天先讲一下，先讲一下呢。过2天这个打印搞出来之后呢，我们按那个来通知比较准确的一种数字，比较准确的数字是这样的。但是呢，就是在下半年呢，并不是说修加行什么的放掉了，文士也没有放，只不过呢，重点呢移向于这个修行实修方面的。那么就上次今天也是要求呢，所有的人呢，文士班所有的人在年底就是必须参加考试，不管是谁。所以说像这样的话，就说是这个现在就要开始了啊，就说以前呢，上次也是说是自愿参加，今天呢说是要改啊，就不是自愿参加，必须参加，像这样必须参加考试。所以说呢，要不然就是 A 卷，要不然 B 卷。所以说我们今天提前讲的意思就是说，就说是什么呢？就是说要看该看的书呢，就是说每天都看一点，每天看一些的话，像这样的话就说是比较好，要不然的话就到时候再看了来不及。就是说一般来说的话，就是说是按照这个文士班的角度来讲，金刚班的角度来讲，绝大多数应该选择 A 卷。那么除了一些刚就是说进来的或这些这个底子稍微差一点的人呢，才选择 B 卷，这个是以前的早就定下来的一种这个传统了。所以说绝大部分的这个道友都是学习很长时间的，必须要考 A 卷。那么除了这个之外呢，有些进来的这些方面呢，考 B 卷呢是可以。所以说复习的重点呢，今天也是基本上讲得很清楚了。还有就是说这个背诵呢也是没有变，那就是说入中论的后半部分，还有呢相关专论，还有呢就是讲的这个亲友书。这个是3个论点，所以说呢，现在大家要把这个问题就是说要记清楚了。如果说是到了年底没有考试呢，可能不好说，有点不好讲有些可能其他的这样一种问题。所以说这个呢，其实今天上次讲得很清楚，今天提前讲了有必要就是说是每天自己除了发心除了这个之外呢，要抽时间来看书，这一方面呢是肯定的肯定需要做的。这个呢也是提前大概讲一讲，还有一些其他的问题其他的问题呢也是过一段时间慢慢讲了，主要是这个资料出来之后呢，比较详细的这个统计，比较详细的这样的日期这一方面可以慢慢的讲下来。下面呢是做这个讲考。